欢迎收看频道 DH 娱乐新闻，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涵盖以下内容：古版《流星花园》，杨紫新剧搭档谭健次、邓为、张晚意、弘毅，四美男太惹眼。现代偶像剧《流星花园》曾风靡中韩日三国，而今古版的《流星花园》也来了，它就是杨紫等人主演的古装剧《长相思》。该剧也有四大男主，分别是谭健次扮演的次香柳，邓为扮演的涂山璟，张晚意扮演的枪玄，王弘毅扮演的赤水风龙。这四人的古装扮相各有千秋，儒雅俊美，秀气精致，霸道邪魅。邻家哥哥，你比较喜欢下面哪一款美男子呢？《长相思》是古装奇幻爱情剧，主要讲述了上古时期人、神、妖混居，神农、轩辕、高辛三国鼎立，流落大荒的高辛王姬九瑶小妖。杨紫扮演历经百年之苦，失去了身份和容貌，成为了无力自保的文小六。小妖的表哥轩辕王子枪玄则寄人篱下，隐忍蛰伏，为寻找小妖来到清水镇。这里小六意外救下了青丘公子涂山璟，相处中产生了爱情。此后小六又与九头妖香柳结为知己，此后与表哥相认并恢复身份。以下是备受欢迎的古装男神谭健次的扮相，一头白发，飘飘欲仙，有点清冷妖怪的意思了。其实比起谭健次，最吸引网友的还是本次靠颜值出圈的新人邓为，他的五官可谓是鬼斧神工，说一句建模脸也不为过，实在是太立体太漂亮了。这位小哥哥95年人，是一位来自内蒙的帅哥，在《玉龙》中扮演男二，当时就因为颜值火过。待播剧还有《长月烬明重子》，一副正经模样颇为禁欲，清冷略显病娇霸气，这样张扬的美少年谁不爱？以下就是杨紫在《长相思》中的剧照了。这一次的杨紫的扮相让我想到了刘亦菲在《梦华录》中赵盼儿的模样，都是很秀美柔和纤细的样子，充满了古典和稚嫩的美好，尽显青春洋溢，明媚静好。飘逸的长裙搭配端正的五官，搭配如梦如幻的古旧背景，一切都刚刚好。但身为古装偶像剧的女主，尤其是背景涉及到妖怪和神仙，女主就不可能只是不堪一击的凡人，所以在故事中女主也有着勇敢、聪慧以及霸气的一面，也有女扮男装混生活的搞怪一面。这对于杨紫来说其实还是很有挑战的，毕竟她前边扮演的古装剧很多，要想突破前面的经典角色，再去塑造一个新的，并且让观众没有审美疲劳，就极为考验她本人对角色的塑造能力、演技了。对于剧组的服化倒也是一个考验，还是蛮期待这样的剧情的。多数看电视剧追求的就是一个爽字，能够解压最好。而该剧能文能武的女主搭配4位美男一起维护天下和平的剧情，正好符合大家对爽剧的要求。你最期待杨紫在剧中和谁组 CP 呢？02李荣浩和嘉宾热聊，张艺兴插不上话暴露短板，何炅安慰一针见血。向往的生活是一档生活纪实综艺节目，主要内容就是嘉宾们远离工业城市的喧嚣，去体会农家田园生活的意趣，把轻松愉悦的情绪传递给观众。它已经播了5年，到今年已经播到了第6季，嘉宾们每一季所去的地方也都不一样，从古拙野趣的田园，到小桥流水的江南，从层峦叠嶂的湘西，再到星辰辽阔的大海。有许多网友表示，真的在节目中寻求到了精神的世外桃源，所以一直受到人们的好评和追捧。但随着第6季的播出，这档综艺不仅受到了网友频频吐槽，节目评分更是迎来了历史最低分，其中原因究竟为何？01朱玉在前黯然失色。随着《向往的生活》第6季开播，一直对他期待满满的观众却纷纷大呼失望。第2期上线，就因为太过无聊而上了热搜。虽然说前几季朱玉在前，难道这一季就真的很差劲？其实究其原因，不难发现他走下坡路的因素是多方面的。综艺类节目最重要的就是要推陈出新，只有创新才能一直吸引观众的眼球。而他已经到了第6季，并且一直都是同一个模式，几位嘉宾住在一个叫做蘑菇屋的地方，并在住所旁自己种植瓜果蔬菜。除此之外，一日3餐都要自给自足，每一期都会有客人来拜访，而主人要尽自己所能去招待好客人，满足他们在3餐方面的一些需求。虽然节目组每一期都会选择在不同的地方拍摄，让观众领略不同地方的风土人情，而且每一期到访蘑菇屋的客人也不尽相同，但这种换汤不换药的模式
还是多少会让观众觉得有一点审美疲劳。而且越是在模式上没有什么创新，几位常驻嘉宾的综艺效果就越显得重要。他们如果足够有趣，能够为观众提供笑点与槽点的话，其实观众还是会买单。说到这里，就不得不提到《向往的生活》中的几位常驻嘉宾，黄磊和何炅是从第一季一直跟到现在的。因为两人资历较老，所以承担的也是大家长的角色。厨艺过关的黄磊更是挑起了大家三餐的大梁。除此之外，还有2位比较年轻的常驻嘉宾刘宪华和彭昱畅，但刘宪华只带了2季，第3季的时候就换成了张子枫，也就是从这个时候开始，这个节目开始走下坡路。02强力结盟不如人意。张子枫是童星出身，他的演技也一直被大家所认可，但演技好是一回事，他在综艺感这一方面就着实有一些差强人意了。自从张子枫加入《向往的生活》，他就频频遭到网友的吐槽，表示他一个演员不能好好去演戏，非要来参加综艺，话也接不上就知道动不动傻笑，真是败好感，这直接拉低了整个节目的可看度。随着《向往的生活》第5季开播，张艺兴的加入让大家又重新燃起了兴趣，毕竟张艺兴既会演戏又会唱歌，整个人身上的时尚感和综艺感还是在线的。但大家显然还是高兴得太早了，张艺兴的加入也没能让大家对这档综艺嘴下留情。不仅因为在开播的第2期，张艺兴就因为水土不服生病了，所以导致他从头到尾只有5分钟左右的镜头，让许多冲着张艺兴来看的观众乘兴而至，败兴而归，连带着对这个节目也有了偏见。更因为张艺兴本身的表现也很差强人意，他本身是一个很有综艺效果的人，之前在一些综艺上也表现得很好玩很有梗，但这次却仿佛变了个人一般，在节目里过于彬彬有礼，显得有点放不开，导致和其他人看起来有一些生分和疏离。而且在最新播出的第11期中，更是迎来了他有史以来最尴尬的时刻。这一期来访的客人共有3位，分别是龚俊、李荣浩和王祖蓝。03有史以来最尴尬局面。我们都知道，张艺兴唱歌跳舞样样俱全，对音乐非常热爱，同时也很努力，所以他对身为前辈且实力过人的李荣浩也是非常敬佩。2人之前就相识，甚至粉丝们还给他们取了不容易组合的称号。但好巧不巧，这一期黄磊身体有点不舒服，所以并未出席，只有何炅一个人担任主持人，而彭昱畅和张子枫也就是偶尔说几句话捧捧场，聊胜于无，所以观众们大部分注意力就都放到了3位来访的客人身上。而龚俊又是李荣浩的忠实粉丝，再加上王祖蓝这个人本身就很有梗，所以和李荣浩也是相谈甚欢，所以就形成了以李荣浩为话题中心的局面，而聊着聊着难免会聊到音乐。要知道张艺兴本身也是一位歌手，但无论从资历和实力上来说，和李荣浩这样的老牌歌手还是没有办法比，所以聊到这个的时候，他难免会受到冷落，同时也暴露了自己的短板。但最尴尬的是，后来李荣浩开始唱歌，同样身为歌手的张艺兴却只能默默在一旁伴奏。尽管情商一直在线的何老师已经尽量在 Q 张艺兴了，并且何老师的安慰也是一针见血，表示强行加入话题是会影响别人的。但在真正的实力面前，那种很明显的差距以及其他人很明显的态度，还是让张艺兴显得有一些低落和不自在。这一期播出后，网友们也是对这一场面都发表了不同的评论和看法，有人表示这就是真正的实力和流量之间的差距，有人却表示话也不用说的这么难听，毕竟张艺兴一直都很努力，还有人说光努力有什么用，天分摆在那里，真不知道他怎么好意思说出带领华语音乐走向世界这样的话的。04结语。虽然这个场面的确让人非常尴尬，但张艺兴自出道以来的努力的确是所有人都有目共睹的，有些事努力了不一定会有结果，但不努力的话就一点可能都没有，所以他的努力不应该被大家否定与嘲讽。其实我们大部分人都很普通，普通的出身，普通的天分，普通的长相和身材，也许我们努力一辈子都没有别人一出生就站得高，但那又如何？至少努力的人和人生是有意义和价值的。我们的新闻部分文此结束，欢迎把你们的想法留在评论区，大家一起讨论一下。欢迎
也别忘了帮我点个赞加关注谢谢大家。